略本。而在藏文当中呢，最常见的两个版本都是属于广本，但是呢，近期也在这个敦煌的地区找到了一个古老的藏文《心经》，啊，它是属于略本。再来是属我们在这个《心经》的这个我们所讲的讲解的这部《心经》的名称。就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啊，因为大家可能会看到这个《心经》客诵里面就有这个敦煌十世版那个法成翻译的法成法师翻译的。然后呢，这里面呢，就首先呢，就是每一部经典啊，为什么？先要讲解每一部经典，为什么都需要取个名字呢？然后呢，这个呢就是根据《楞伽经》当中呢，就提到了这么一个关键的原因。楞伽经里面说：“若不说于明，世间皆迷幻。未除迷幻故。”是故立名也。这个意思就是说，世间的人呢，为了掌握事物的内涵，因此我们都会习惯取一个名字。特别是在经典的命名上呢，更是能够帮助一般人掌握经典的内涵，明白他到底在说什么。因此所有的佛经在一开始都会取一个名字，就是这部经的经名和它的这个内涵呢是相呼应的。在经典的取名的方式上面呢，就有许多不同的做法。比如说，例如呢，在以经典的颂文数量来取名的，再来是用这个作者的名称来取名的，还有呢，用这个声韵学来取名的，然后呢，再来就是用它的内容来取名的。所以呢，这部《心经》呢，是主要是用它的内容来取名的。然后接下来呢，是我想对于这个《心经》的经名啊，先做个字面上的一个解释，再来就是说说它的内涵。啊，《心经》的名称，其实大家都还是就应该知道啊。但是，《心经》的名称是由这个八个字组成的，而在梵文当中呢，又是怎么说的呢？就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那前面后面加一个经的话呢，那就可能就般若波罗蜜多心经 sutra。 然后呢，这个波的意思是正确，若的意思是了知，波罗蜜多的意思是到彼岸，到彼岸。Hindaya 的意思是心药，也就是精华精髓的意思。然后呢，以上这每个部分合起来来说，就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平常呢，我们在就是般若会说成是智慧嘛，但是呢，智慧这个词呢，现在太普遍被使用了啊，所以就容易这个世间的聪明才智混在一起。所以呢，因此呢，这里呢，我们就是使用了一个唐朝的义净三藏法师的一个翻译，他将这个般若两个字翻译成正了知，正确的正了知。这个翻译跟这个藏文的希腊比较接近，
然后呢，解释起来也比较容易一点。然后呢，以上啊，都是对于这个精明的字面的一个解释。接下来呢，就是它的精明的内涵，做一个解释。首先呢，我们就是正了知当中的这个了知，也就是认知的意思。它包括了三种认知，就是第一个世间的错误认知，错误的认知；第二个呢，出世间声闻与缘觉的这认知；以及第三个如来的无上认知，这三种。然后呢，在这里的般若是指当中的最后一种，就是前面两种并不算是究竟的般若。然后接下来呢，在这个正的意思，我们说正了知嘛，所以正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正是有最胜啊最好的意思。所以呢，这种认知呢，是不是就是超胜过世间与出世间的一切的其他的认知，所以是无上的认知，指的就是佛的认知。但是呢，这里有一个问题啊，就是问题就是我们就是把这个一切圣者菩萨的这个认知呢，归类在三种认知当中的哪一个呢？这个圣者菩萨的意思就是说登地菩萨的认知啊。登地菩萨的认知呢，其实它可以称为般若，因为它的认知呢相似于如来的认知，所以它可能是归类在第三种认知。那还有一个解释，就是这里所谓的最殊胜的认知，我们就不用分什么世间的、处世间的什么那些无上的，就不用分什么，可能就这里所解释的最殊胜的认知，指的就是证悟空性的智慧。那再来呢，就是我们解释一下这个波罗蜜多的意思。这个意思呢，是到彼岸啊，彼岸指的是涅槃，而此岸指的是轮回。为什么这里称为这个到彼岸呢？因为它就像是一艘船筏，能够帮助沉浮在轮回大海的众生们前往涅槃大乘的彼岸，因此称为到彼岸，也就是波罗蜜多。然后到彼岸，就是它有两种解释。第一种呢，是能够到达彼岸的工具，和已经到达彼岸，这两种就是解释啊。第一个，这个能到彼岸的工具指的是什么呢？就是它指的就是有学到这个阶段的般若。有学到这个阶段的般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正在前往成佛道路上的菩萨的般若智慧，就是它能够令人到达彼岸，所以它叫做就是能到彼岸。接着呢，已到达的彼岸指的就是佛地。那这时候这里佛地是吧，我就想起那哈利波特里面的伏地魔可能我
而且太这种心太乱了。也就是这个最终成佛果位的般若人啊，以上这样的说法呢，就是根据月乘论时，我们在这个中观的，我们说藏传说是吧，中观自成派跟这个中观叫啥自续派跟应成派，而这是应该是自续跟应成派，应成派的这个大师月乘大师的入中论事的说法啊，就是什么能到彼岸，即已到彼岸，这是说法是月乘法师的一个说法。实际上呢，就是这里啊，这里所讲述的般若是指这个证悟空性的智慧，但是还有几种事物也可以称为般若，例如这个自性般若、经般若，然后道般若和这个果般若。第一个这个自性般若指的就是空性，第二个经般若指的是阐述空性的大乘经典，也可以称为这个叫做经般若。第三个道般若是指这个圣菩萨中的智慧啊，然后第四个果般若，果般若呢是指这个佛陀遍知的智慧。但是呢，以主要的这个般若来说的话呢，一般是指果般若，因为这才是这个究竟圆满的彼岸啊，佛陀的智慧才是究竟圆满的彼岸。而前三个般若呢，也可以被称是被称为是般若，但并不是最究竟的般若，因为还没有到达彼岸。以上这样的，所以呢，就是还没有到达彼岸，所以它不是究竟的般若。所以呢，这样的一个说法呢，是也是就是出自于这个陈那论师的《般若八千颂》。经要里面他有谈到这样的一个什么四个般若，就是自性般若是吧，经般若、道般若、果般若这样的一个说法。但是主要是这个讲述的这个般若，主要讲述的是果般若。然后呢，再来是这个义者的见解，就是义者，我们再看大不果大德三藏法师沙门法成义。然后呢，这部经典是由这个大波国三藏法师管法成从藏文翻译为中文，并且是保存在敦煌石窟中的版本。就他就是一个藏族人啊，这个管法成，因为法成法师管是他的姓名啊，他的就是家族的姓名，法成是他的名字。管法成是一位藏族的义师，是少数啊精通中文、梵文和藏文的大师。他曾经将像是这个瑜伽师地论大部涅盘经等等论著从中文翻译成藏文，尤其是他所翻译的藏文有西明圆策大师所写的这个解生密经释，更是藏传佛教学者们呢研究唯识学的时候最重要的一个根据依据据说他也曾经有翻译过这个玄奘大师翻译的600品的大般若经从中文翻译到藏文，他曾经有，但是现在好像失传了。总之呢，他是一位这个极为少见的大学者，所以呢，在明初学者
银雀，有一个徐银雀，是不是？陈寅恪教授呢曾经就这样评价他呀，说法成大师呢对于吐蕃的这个贡献呢相当于这个玄奘大师对于中国的付出，就是他很厉害的啊，咋的，就是他很厉害。然后再来是我们再谈这个，接下来就是我们正说经文啊，正说经文，所以呢，在这里将这个经文呢分为八个部分，这个心经的经文，把它分为八个部分，就是序啊，时间的时就是序，然后再来就是时，然后卷属，再来是因缘，然后再来是问。再来是答，然后最后面两个呢是顺说和随喜，这八个部分。那首先呢是首先是序啊，这里序指的是这部经的第一句话，如是我闻。佛在这个大部涅槃这个大般涅槃经当中啊说过，这个他曾经有说过这样一句话，说结集法藏一切经出，当按如是我闻，一时佛住某方某处，分诸四众而说是经。所以每部经典的开头呢都是这句啊，如是我闻啊，是佛陀制定的，就是说以后啊，就是说你们要就是说结集啊，这个结集法经典的时候要前面要加一个这样的一个字，是说佛陀制定的一个规矩。所以呢这里呢如是就是指的就是此经啊，听闻此经的这个经典结集者呢，将他所听闻到的内容就是这样而已，如是的意思就是这样而已，没有其他多余的部分啊，并且一字不多一字不少的记录下来。我就是如是我闻的我呢，则是这个指的是结集者啊，这本人。总之呢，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指结集者他自己闻如是经的意思。那在这里的这个我，也就是说这个结集者，然后呢，对于这部经的这结集者是谁啊？啊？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吧。然后这个呢有很多不同的说法啊，只有阿舍里在这个心经的解释当中提到啊，所有般若系的经典结集者都是文殊师利菩萨，而在这个摩诃舍那的这个心经注解当中提到，陈那阿舍里就是陈那论师认为啊，所有般若系经典都是由金刚手菩萨所结集的。还有另外在龙树菩萨著名的这个大智度论当中就明确的提到，所有大乘经典都是文殊师利菩萨、弥勒菩萨和这阿难尊者一起结集。而在这个小品般若经啊，小品般若经当中提到，佛告阿难啊，我是汝大师，如是我弟子，汝以身口意业与经现在供养恭敬尊重于我，我灭度后汝当一世供养恭敬尊重般若蜜多般若波罗蜜啊，般若波罗蜜，所以你就
怎么恭敬我？你得要以后要恭敬这个布瑞波罗蜜，啊，佛陀嘱咐。还有在这个波瑞巴钦颂的这个波瑞巴钦颂，这波瑞巴钦颂是这个西藏的说法啊，在我们汉传里面并不会说什么波瑞巴钦颂，就是说小品波瑞经。这个小品波瑞经的这个第24品与这个29品，也就是我们藏文的这个《般若大千颂》的第28品和第32品当中呢，佛陀将这个《般若经》嘱咐给阿难尊者。由于这样的一个原因呢，就是解脱居阿舍里呢，解脱居阿舍里是就是一个，应该算是一个在藏传，佛教认为它是一个般若系的一个，就是一个专家吧，应该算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专家。然后他主张呢，大部分的大乘经典都是由阿难尊者接济往生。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般若系的一个大师专家了，算是，就是也他的名字叫做师子贤啊论师，他也是提出过这样的一个说法。所以呢，普遍认为啊，是阿难接济的。但是呢，藏文里面有一个轻辩论师，他的一个著作叫做思则宴，是不是？思则宴当中呢，提到啊，声闻不能作为大乘经典的接济者，因为大乘义理并非他们能够理解。所以呢，就是他对于这个阿难尊者作为大乘经典的接济者这种说法呢，就提出了一个反对啊。可是呢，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那些理由，而且呢，在这个《大法鼓经》当中提到啊，这个佛陀释迦牟尼要求迦摄尊者保护大乘经典。而这个迦摄尊者也是曾经指定阿难尊者来负责进行第一次的这个经典解集，所以因此呢，作为同样是声闻的这个阿难尊者呢，也可以作为大乘的一个经典的一个解集，这是好像是没有什么问题。所以呢，总之呢，就是说来说去呢，就这部经典的解集者是谁啊，至今就没有一个绝对的一个说法，有些人是说是金刚手菩萨，有些人说是阿难尊者，有些人说是这个，不知道要问谁啊？也许是他们共同结集的话，那可能就是有时候只有出现这个文殊菩萨的名字，但是这个也并不是说，并不就是叫什么代表啊，这个其他的菩萨或者阿难尊者没有参与过，所以这可能就是这样子。然后呢，如是我闻，这个闻呢，闻的意思啊，这个闻的意思呢是表示了集结者在集结时所宣说的内容，并不是他个人的意思，而是单纯的将这个听到的内容如实的说了出来，同时呢，更是在强调啊，接济者是直接听到了这个经文，而不是间接听到听说的。如是我闻的如是是指什么呢？就是，是从尔时世尊等入圣身明了，到这个闻佛所说皆大欢喜之间的一个整部经典的内容，以上是这个八个部分中的我们这个序分或者序。再来呢是提到这个时间呢，这时间呢是一时薄浅犯
筑王舍城，这是什么？啊？鸠峰山中。啊，在这里的这个意识呢，先是意识，意识指出了啊这件事情所发生的这个时间。这种呢，这里呢就包括两种意思啊。第一个意思是说，由于这部经只被听过一次，啊，不会重复的被听闻，因此呢，它有难得的意思在里面，啊，不会就佛陀可能会说，有一句说佛陀只会说三次啊，一件事情很重要的话呢，他只会说三次。然后地说三次还不听的话，他身边有一个叫做什么金刚手这样的一位，就有点像佛陀的保镖了。这个佛陀的保镖在他身边啊，如果说佛陀说三次你听不下去啊，记不起来，他就会用那个金刚来打你，金刚出来打你啊。他的这个金刚杵不是非同小可，这一打下去就可能就没命啊。所以反正就是说佛陀很重要很重要的时候呢，很重要的事情他会嘱咐三次，他会说三次啊，他不会说第四次。然后三次说听不下去，那就四次也没什么用，快有点写着。第二个意思是意识啊，代表了这个劫机者是很有智慧啊，因为他只是听了那么一次啊，就能全部将它记下来，所以他这个也表示他的集结者的一种智慧。同样呢，就是意识也表示了五个圆满当中的十圆满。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里所谓的这个十圆满是指讲说之部啊法圆满的生妙经典的当下呢，还同时圆满具备了大师圆满、处所圆满和这个眷属圆满共四者，所以就是他表示了这个十圆满，这个大师处所眷属都圆满的这个时间。那这样就意识就把它解释了啊，介绍。再来就是薄浅泛，薄浅泛这个词在呢梵文里有很多种意思，所以呢在古代医师们呢保留它的这个梵音啊，不翻译它，翻译出它的意义，这就是所谓的一多故不翻，它有很多意思，所以就可能就很难翻，所以就把它留下来，它的翻译原因留下来。这里的这个薄浅梵指的佛陀，指的就是佛陀，也就是这个代表了大师圆满，所谓的五圆满当中的大师圆满。薄浅梵又称为初有坏，这个名字把它如果把它翻译成中文的时候就初有坏，这有点奇怪啊，初有坏。然后这个呢就是一切诸佛呢都是超越了轮回和涅槃两边，所以称为初，出家的初。然后呢他有又是具足断德和正德两种功德，所以称为有。然后他也是究竟摧坏了这个二障或者四魔，所以称为坏。啊，这弄不好就佛陀变成坏人了。啊，因此这个佛陀被称为初有坏。也就是薄浅梵，在藏文里面的薄浅梵翻译成为中颠颠，中颠就是有刚刚所说的这个什么啊这些初有坏的这样的一个意思啊。但是薄浅梵呢在印度呢被广泛的就是
使用啊，说都是有点像是大自在天也叫做薄伽梵，然后就其他那些诸神都叫做薄伽梵，所以就藏族的医师们后面加了一个字叫做 Ne 的意思就是超越的意思，所以呢就是他超越了世间的这样的一个超越了世间的神的有点意思吧。再来就是王舍城，王舍城此处的这个处圆满就是王舍城啊，王舍城指的就是处圆满，就是处那王舍城呢，就是据说呢，摩羯陀国过去的一个过去的首都啊。摩羯陀国是这个中印度的一个，也算是一个国家呗。然后呢，它的这个过去的首都呢，位于这个居士那卢南的一个地方啊，就是说，我们说佛陀涅槃应该是那个地方吧？你看那个地方叫做居士那卢啊。摩羯陀国过去的首都就是居士那卢啊，但是呢，这个首都呢一再的受到非人的影响和导致火灾，然后呢，国王就是最后呢就是实在忍不住了，然后就说：“哎，这个诏令所有全国人呢，啊，全国人民，全国统治了。”然后这个他说：“以后呢，谁家的这个谁家里起火？”啊，那就搬到这个清凉这个寒林旁边去这个盖房子，意思就是他你要搬到这寒林里面去，惩罚吧，应该算是谁家里起火了要惩罚他，搬到那个这个寒林里面去。所以没想到就是说完这个之后，就第一个起火的就是国王自己的宫殿，国王自己的宫殿啊。所以呢，他就把将这个宫殿搬到这个清凉寒林里面，寒林的旁边，所以此城，因为这样而取名为这个王舍城，这是一种说法。另外一种呢，就是《大智度论》里面呢，这个龙树菩萨提到了两种说法，为什么叫做王舍城？王舍城。两种说法，第一种说法呢是主张说，曾经的这个摩羯陀国呢，某一任的国王，他生了一个孩子，这个孩子呢长得很特别，因为他有一个头，两张脸，四只手。当然有很多故事了，就先别说了。反正就他长大之后呢，就是说勇武有力啊。饶勇善战，所以他将把当时的18000个国家的国王都囚禁在这个摩羯陀国的首都当中，然后统治了整个印度，所以因此这个地方就被称王舍城，这也是一种说法。那另外一种说法是，摩羯陀国的过去的首都呢是在另外一个地方，当时呢有一位这个广车国王啊，他的父亲是因为这个主张祭祀天神要杀生啊，所以所以最后呢整个身体都曲线到了这个地底下，然后呢这个广车国王呢继位的时候就心里想啊，如果我统治在这个地区的话呢，可能就是是有很大的罪过，因为就他的父亲就可能就是陷入在这个地底下，这个地底下，因为当时这个他的父亲是反对祭祀要杀生嘛，所以呢那些其他的那些出家就是当时也外道的出家诅咒他，然后他的身体就陷入到地底下。所以呢，他的孩子继位的时候呢，他就觉得这个地方啊，就我不能住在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就他的父亲陷入到这个地底下啊，所以就应该要搬出去，所以决定迁移首都，所以呢，最后就是定都在这个五座山环绕的一个盆地当中，
所以并将城就这个首都取名为王舍城啊，这就王舍城的一个故事。再来就是这个灵鹫，就是所谓的灵鹫山或者这个鹫峰山，鹫峰山。这里的这个经文当中呢，同时提到了这个王舍城与鹫峰山两个地方，为什么？因为它就是表达出这个圆满，表达出这个圆满，包括这个出家与在家的二种弟子。这王舍城代表着这个俗家的这样的一个住处，然后呢，这个鹫峰山呢是出家的一个住处，所以意思就是当时僧俗二众都聚集在一起。然后这座山名为鹫峰山的原因是什么呢？这个根据这个龙树菩萨的《大智度论》里面记载了，说有两种说法。第一种说法是什么呢？因为这座山的形状啊，如同是一个秃鹫的一个样子，所以呢称为鹫峰山。鹫峰山。然后第二种说法是，这个王舍城的南方呢有一座这个狮驼岭，所以呢许多的这个秃鹫呢就都会来到这里呢吃腐食啊，就吃尸体啊，已经腐烂的尸体，然后最后呢就再会回到这座山上，所以称为鹫峰山。然后呢还有在其他的经论当中有记载啊，其他经论当中有这么一个记载，说是世尊说法的时候，会其他世界的，就是其他的，现在正在来说的话，就其他的星球的，应该是星球的这些菩萨们都会来，这个如同秃鹫一般飞到这座山上，听闻释迦牟尼佛啊宣说这个般若经，所以此山名为鹫峰山。这个呢就我们是已经说到了这个处圆满，再来是眷属圆满。那眷属呢，这个是于大毕处众及诸菩萨摩诃萨聚。然后呢在陈大论师的这个般若八千颂经要里面说啊，我说有大师眷属正净时，集结为正量，集成故世间，尽时贤决定，尊正具足己仪，至所说为量啊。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大师于这个说法时间确定的情况之下呢，在眷属名门呢，就作为这个法门的证人，才能这个让这个说法者所宣说的这个文字呢是具有可信度，并且呢能够让这部经典更加的完整。因此呢这五种圆满里面，这五种圆满就是让具有信心的弟子们能够就是进入此经的之分。为什么就是谈到这五种圆满？然后眷属圆满指的就是我刚刚所说的这个与大毕处众及诸菩萨摩诃萨就是这个句子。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说这个与大毕处众，毕处众，这个大毕处众指的就是声闻乘的，声闻缘觉的这个僧众，可能没有缘觉了，声闻乘的这声闻的这个僧众，应该是缘觉不会过来听佛陀的开示，他有一点傲慢。一般来说的话呢，就是毕处的意思是指受过具足戒的人，也就是得到了这个佛教出家戒中的最圆满的人。但是这里的大毕处，就是不只是说他是毕处，是他是大毕处，
不是说所有的这些比丘都是胖胖的，也不是这个意思。意思是说这个特别指的就是开悟的阿罗汉比丘，又是比丘又是阿罗汉，所以这里指的就是这个大比丘，就是又是比丘又是阿罗汉这样的一个。然后呢，接着呢，这个大辟处众，这个众字呢，指的就是僧众。一般来说的话，这个集结者，这个就是聚集了四位比丘啊，也可以称为僧众嘛。四位比丘的这个一个团队，也可以称为僧众。但是梵文当中呢，僧伽或者三伽的意思呢，它有一个不会被外力所分裂的意思，不会被那些外面的力量可以就是能给可以分裂的，有这样的一个意思。也就是另外一个角度来说的话，就是和合的意思，就是僧众，它有一个僧伽这个字呢，就有和合的意思。反面来说的话呢，就是它不是。不会被外力所分裂的意思。所以这僧众不是很容易啊，僧众要和合，又不会被那些外力所分裂，我觉得这不是很简单。再来是集诸菩萨摩诃萨聚，那这个呢，就是说这个菩萨摩诃萨中的这个菩萨呢，是指菩提萨埵，菩提萨埵的简称就是菩萨。那菩提指的是什么呢？就是菩提是觉悟的意思，萨埵就是指勇气或者勇敢的意思。因为这是因为他们是勇敢的追求伟大佛果的人，所以被称为菩提萨埵。然后这里的这个摩诃呢，摩诃有这个广大或者伟大的意思。这个根据《大乘庄严经论》啊，《大乘庄严经论》啊。里面就是提到说，因为这些菩萨们呢，他们呢所关注的是广大的一切众生，然后同时他们还具备了广大的精进伟大的事业等等七种伟大的功德，所以他们叫可以称为摩诃或者伟大。当然前面我们就是那聚的意思，聚集在一起的意思嘛，就是这个后面这个字聚，就是聚集在一起，这些大师还有这个与会的眷众都聚集在一起的意思。大德印就是呢，大德的空洞也许不能心地搞出来的提给这个人还是中国的人还是确实的不定这个被因缘什么的，但是不是什么的，这个拿到了吗？到那用过别不清中国的人。所以刚刚以上这一段解释当中，可以让我们首先知道这部经当一部经要被讲说出来，一个法要能讲说出来，它真的是要很多很多的因缘和具备之下才能够讲说的，所以它本身是很难得的。第一句三等啊，最近缺了棍柄都写的给月新年的念稿人都写给我来啥的军舰的大家光都学不能信给但军舰的大了点呢那我就念稿的棍柄都写给我的
所以透过之前的这样一些介绍，我们了解到说，哦，佛法它真的是很难得的，同时能够医治到一位这个亲近或者寻找到医治到一位老师、一位上师，它也是不容易的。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只有这个大师圆满也不行，大师圆满，佛陀是很圆满的，他自身圆满也不够，然后呢，而且他能够说出一个圆满的法也不够。这个与会听众啊，这个听法者需要圆满，听法者不圆满，他自己圆满也没啥用，就好像摆在那边啊，也没什么用。然后呢，而且听法者圆满，但是时间要可能要找到一个刚好的时间，不容易。我们都现在都这么忙，大家都很忙哎，所以找不到一个刚好的，就是一个比较好的时间去听法，这也是很不容易。所以呢，所谓的这个大师圆满，这个处所圆满，那处所圆满还 OK， 五星级酒店 OK 吧，应该比这个灵鹫山比较好一点吧。什么鸠峰山、灵鹫山，我觉得这个可能鸠峰山还好一点。当然，鸠峰山也有一种说法是说，内外鸠峰山跟内鸠峰山。外鸠峰山就是我们世俗的眼光所看到的，这个鸠峰山就是我们有时候去这八大圣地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就是那么一座山，就什么都没有。但是内这个鸠峰山呢，是说就是一个庄严的佛国，这个可能就是只有这个佛陀跟菩萨才会看到，很漂亮的。但是我们看不到，可惜。但是呢，就是。所以呢，我觉得今天可能我们这样就是解读或者讲解这部我们前面的这些内容，大家可能就是说，我们可能要想一想啊，这听法或者我们就修法就是很难得，应该是有这样的一种难得的心来修法。要可能要需要珍惜，需要一份珍惜的心，不然的话呢，就是我们都会错过时间。我们觉得有时候，我们觉得这个先做好世间的什么那些我们的这些世间的这些工作啊，以后。等自己比较老的时候再去修行，但是这种想法是我不太恰当的，应该说，因为这个死亡不会到这个你老的时候才会过来啊，因为有可能明天你会死，或者现在等一下这个课程结束之后你会死掉啊，当然这个是有一点不吉祥的话了，希望大家不会死了，但是有可能嘛，这个可能性这个可能性是有的啦。所以因为这样子，所以我们不能等自己老的时候才去休息，先享受这些世间的荣华富贵。我觉得这样的想法是有错误的，这不是一个很恰当的或者很适当的一个想法，所以我们要就是要一定要珍惜佛法，有一种难得的心去修行佛法，这样子就马上啊立刻
要就是开始学习佛法。以前这个西藏的噶当派的这个大师们有一句话，对我自己来说很有用处的。一切的法，所有的法都是今天要修的法，没有一个是明天要修的，啊，所以是说，所有讲的法都是今天呀、当下要修的，不是说等了明天哎才会修。所以呢，我们就是这个时间不会等，是吧？无常，一切都是无常，所以就时间不会等我们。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就是立即立刻要修习，就是一个非常珍惜的去修习。所以前面说的这些什么圆满，有什么好像这不圆满，什么圆满那些，我觉得大家可能会有一种感触了啊，可能是说应该是我真应该是对这个修学佛法的时候应该有着这样的一个心态，不然的话就学佛很多年，但是没有一种真正的一种感触或者感动，我觉得好像没什么用。所以呢，我们有时候这个西藏的这个很多的祈请文当中有这么一句话啊，说是我在这个垫子上，或者我的这个禅垫上要成佛，他有很多说法了，要现在马上刹那间，然后在这个禅殿上要即生成佛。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呢？你也不，这个意思就是说你要马上动手啊，不是说这个什么我们说什么千载难逢的机会啊什么，所以就是现在就是千载难逢的机会，不是说你在等待一个机会，什么千载难逢的机会在以后啊，等待一个机会，不是这个意思。这个机会就在你眼前，机会就在你面前，所以你要马上立刻要修行啊，即生成佛，或者这立即成佛。当然所以我们说这个大菩这菩萨呢就要修什么无量阿僧祇劫，看起来好像很远啊，很长的一种很长的感觉啊，成佛就是很长很远的一个路。其实呢它并不是来数字来衡量，应该是说我们到底能不能一下子可能累积无量的功德。无量的功德我们可以就是一刹那之间我们也可以累积无量的功德。所以不是说啊像无量劫，意思就是你要一步一步的走下去，或者你要数这个数字啊，已经过了一个劫，再过一个劫，就有点像菩萨在一直在就数这个数字，不是这个意思啊。菩萨可以就是一刹那之间可以累积无量的功德，无量阿僧祇劫的功德都可以一刹那间可以累积。所以我觉得不多说了吧，应该就这样吧。所以今天点到为止。
打开生命电视台，就是打开您的心，打开您的心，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把爱、慈悲、平等、清净的智慧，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打开您的菩提心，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大家好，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副指挥官陈宗彦，自国外入境台湾的旅客，居家检疫天数缩短为10天了。民众可选择于自宅或亲友住所进行居家检疫，并以一人一户为原则。若家中环境无法符合检疫条件，请入住防疫旅宿。此外，同日入境的家属或同住者，检疫期间可以选择同住于相同地点。提醒所有入境旅客，务必配合各项筛检措施，确保您的健康以及国内社区防疫安全。最后提醒您，完成10天居家检疫后，也要持续进行7天自主健康管理哦，保护自己，也保护身边的人。我们思维的时候呢，我们静下来，首先思维这个死不生，
十不善当中的，首先是身遭啊，肾遭业，肾遭业。